怎么样？我这步棋下的怎么样？啊？沈烟现在一定是一脸蒙圈。哎，对对对，还有那个被你辞退过的那个叫什么陈什么谦，跑到 LC 去了。你说 LC 是不是已经被我们逼到墙角了？直接用我们实验淘汰掉的人，这简直就是一种羞辱啊！怎么了？现在不心疼你的老同学沈烟了？两码事儿。那个风铃草本来就是人家两口子的感情结晶，但是这回不一样啊。这回的感觉他就像是你明摆着你给我送钱过来的呀。这就好比你天上掉下个林妹妹呀，我能怎么样？我不接住她，我让她啪摔地上啊。可我怎么觉得这件事就那么奇怪呢？哪儿奇怪？沈依恩跟秦野这么多年的关系说掰就掰了？这问题我不是跟你解释过了吗？我一看你就不懂女人。我跟你说啊，男人会追求女人，女人同时也在投资男人。自从叶奇磊死了以后，沈依恩这么多年一直在投资秦野，好不容易把人家秦野捧成一个设计金童了，结果拍拍屁股走人了，那沈依恩不得疯掉啊？一个女人疯掉很可怕的，什么事情都干得出来的，所以他们现在才会相爱相杀。那沈依恩跟秦野什么关系？什么关系？恋爱关系。这么长时间我看的怎么不像呢？世界上最牢固的恋爱关系是什么？其实是利益关系。你看那些模范的明星夫妻啊，哪一对不是看上去恩恩爱爱呀、啊、风风光光和和气气，其实背地里边全部都各玩各的。秦野为什么会离开 LC？ 动真感情了，玩不起啊。所以这个年头谁认真谁就输。就你懂？我当然懂了，但是我对这种八卦一点都不感兴趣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是把我们这个秀办好。秦野已经离开 LC， 只要我们这个秀办成功了，我看 LC 背后那几个董事长还有什么理由在那犹豫。我就告诉他们一个道理，今天你对我爱答不理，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。行了行了，不走了。走哪儿去啊？走走走走走。你的秀你弄好了啊？你怎么那么快啊？你闪电侠你啊。走，叫秦野一起去。你就那么相信秦野啊？如果秦野真的有鬼，那他一定必须亲自参与到秀的各个环节当中去。我之所以让他去，就是为了看他究竟会在哪个环节露出马脚。聪明。秀好到我简直已经想骂脏话了，我已经。灯光、舞台、服装、效果，没一样东西不好。什么意见？什么意见？啊？还不错。还不错。哼，很不错，非常不错啊！你一定要把这个秀好好给我做好，办好了，你自己就大红大紫了，明白吗？
好嘞，孙总，您放心，您放心。秦岩，公司这回如果打败 Alice， 最大的功劳就是你的。<笑>我是诗恩的员工，当然为公司着想的。我还有个想法。说。我们的秀是荧光主题，我想把诗恩的 logo 用荧光印在秀场的折页册上，可以达到台上台下呼应的效果。可以啊，到时候全场灯光唰一灭，每个人手上拿一个诗恩的 logo， 好看，漂亮。记下来啊，折页册 logo， 加班加点给我改出来啊。好的，孙总。再用荧光印上一个二维码，干什么用？那这个二维码就可以连接一段施恩的公司介绍，到时候观众只要嘟嘟一扫描就能看到了，让更多人更透彻了解我们公司，以达到高强度的宣传。我说你天天脑子里边想这些乱七八糟的有什么用？二维码有个屁用啊！二维码。好像也可以，啊，但是呢，那个链接改成我的个人专访，啊，我不行，我原来的专访太旧了，我要录一个新的，专门录一个啊，走，录专访，哎，那我这儿我就交给你们俩了啊，临门一脚，不要出什么岔子啊，丁姐，丁姐，走啦，走走走，不是，看好，看好啊，走。郑总，我觉得这个方案还有可以改进的地方。那天开会，我听秦总说，我们这里已经没有秦总了，你可以不用考虑他的意见。但我想过了，我觉得他说的挺有道理的。这毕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场秀，我确实应该站在公司的立场想一想，不应该花公司这么多的钱。所以，我决定把全息影像和三维成像技术，都去掉。你的意思是你要临时修改方案？你知不知道秀还有几天要开始啊？但这样可以帮公司省很多的钱。我不需要你考虑这方面的问题，你只要把你的秀做好就行了。可是你还有别的事吗？没有的话就出去吧。好。进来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刚刚收到诗恩的邀请函，他们有新动作了，而且时间比我们原定的要早五天。你直接说明天不就好了？老大，这里边一定有误会，我不相信秦也会出卖我们。可是孙彼得的邀请函已经发来了。你去忙吧。孙总，您太帅了，您照镜子看看。这种长相不去当明星，真的挺浪费的。简直了，您比那男明星还帅呢！吓我们孙总真帅。好了吗？好。啊，你好好拍啊，调好角度啊，你拍不出我这种神采来，你就 out 了啊！您放心好了，我是专业的。哎，三、二、一，录。大家好，我是皮特森。诗恩的 CEO， Electric Show 是由我亲自操盘，历时一年打造的一场由声光电完美结合的大秀。这场秀会颠覆你对传统走秀的认知，它会带领着我们从城市的夜空一直翱翔到浩瀚的宇宙太空当中去，因
为只有在这样的高度，我们才能意识到自己的渺小，才能知道什么才是我们真正需要的设计。现在，请你擦亮双眼，漫天的星辰即将扑面而来。最主要我是想采取一个，就是对于模特眼妆这个部分，我希望用蓝色或者是绿色，啊，加强他们的眼妆这个部分，更加体现我们电光秀的美感。用全息影像技术打造出梦幻之感，随着。好，我们继续。谢谢三林姐。听说秦总离开了 Edison， 还把一秀带到了诗恩。我知道你和秦总是好朋友，你说他真的会这么做吗？事情没有搞清楚之前，不要自己猜测了。可是这场秀明天就要走了，这不是你该操心的事儿，因为就算你操心也没有用。伯谦，我之前对你的态度不是很好，你不要放在心上。没有没有，我知道你不是针对我的，我只是因为压力太大了，设计部因为我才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做好自己该做的事儿吧，其他的别想那么多，哈。找你们沈总。沈总他心情不是很好。哦，你们也收到施恩的邀请函了。嗯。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心里总是不踏实。有什么好不踏实的？以施恩现在动作来看的话，都在我们计划之中。我不是担心这个。我是担心秦野。你是担心这件事情对他造成的影响？我担心他再也不回来了。怎么会呢？如果这件事情成功的话，他可是艾勒斯的大功臣。你来找我什么事儿？给你看一样东西。你可以没听见，那一兽你怎么解释？什么怎么解释？秦野，你明明不是这样的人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嘛？我要做什么，不需要向你解释。走开。灯光都调试好了吗？灯光调试好了。模特和服装有问题吗？一切顺利，没问题。
觉腰还是偏大，要减掉两寸。你帮我改一改，转过来给我看一下。袖上挺合适的，蓝色银羽这块一定要加重，因为我们要配合到那个荧光的效果。扒下去了，青爷呢？我派人盯着呢。欢迎欢迎欢迎啊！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呦，姐，老总，来来来，里边请。欢迎欢迎欢迎啊！好好好，那边请，姐啊，都请。欢迎欢迎欢迎，哎。李总，好久不见啊！好好好，好，可以可以。哎，好久不见，恭喜！大主编大驾光临，真的是蓬荜生辉。孙总，这场秀给我们针锋上抢个头条如何？好啊。哎，那要不是您今天叫了这么多媒体过来，我都不知道我在您心目中地位这么高。来给你造势，你还不乐意啊？那我让大伙撤喽。哎，别呀，我开玩笑呢。大伙能来，恰恰说明了他们对这场秀是有期待的，对吧？这倒也好。那我们进去了。好。吃饭了不？哼，灯光调试和线路都 OK 吧？没问题啊。嗯，真的没问题。我再确认一下吧。我跟你说啊，上次我那场秀线路连接错误，导致中控系统啊电流故障。好 ，OK。抱歉，抱歉，抱歉，抱歉。要不你先去洗手间处理一下，这里我先盯着。不好意思啊。秦爷，干嘛呢？李总要喝可乐，然后给齐小姐拿一条毛毯，这太冷了。恭喜恭喜！请坐，请坐，请坐，那边坐啊。哎呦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，真的。来，欢迎欢迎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哟，沈总来了，今天的秀您可得好好看啊。今天的秀场很眼熟啊，是吗？哦，都是秦野的主意，也算是托您的福了。那我就提前祝你这场秀取得成功。谢谢。结束以后记得来参加咱们的超豪华庆功宴啊。放我出去！
去！放我出去！你精神晕了？哼，我这种场合不抢的，我什么时候抢的呀？方式跟大家见面，目的是为了当众揭发诗恩对我的剽窃行为。今天的秀，从创意到设计，全部都是我的作品。我现在就证明给你们看。停了，停了，停了，停了啊！谁把这个视频换了的？啊？谁换的？胡说八道啊！请您给我们解释一下。没什么解释的，一看就是假的嘛。胡说八道，诬陷，明白吗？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，都结束了，保安。这不是有一点都没有？别拍，别拍，解释吗？假的，看不出来吗？是不是这个诗人的爆款是由我设计，但是他们在未经我本人授权的情况下，将设计占为己有。或许我一个人的话，并没有那么大的说服力。但站在我身后的这几位，都有着跟我一样的遭遇，
都被诗恩剽窃过自己的设计。这件是我设计的。把我们招募进公司之后，就以各种名义把设计拿走，然后这些设计就生产了。我当年在诗音做设计助理的时候，我亲眼看到他们大量的剽窃，还有抄袭其他设计师的作品。外面那些有名的设计师，他们会拿过来稍加改动，而我们这种无名小子，他们就是完完全全的照搬。据我所知，被诗恩剽窃作品的远远不止我们这几位。今天我们之所以勇敢地站出来，是为了让大家看清诗恩的真面目，为同样受到设计侵权的设计师们讨回公道。现场谁负责的？那个折页谁发的？这样没人走。现在手牵着手出门右转到 HR 办手续，给我滚！
舒恩这次都成为时尚圈的大笑话了，都快被网友的唾沫给淹死了。怎么就你话多呢？不过秦野这次真的《无间道》演得特别的好，把我们大家都蒙在鼓里了啊！既然是演《无间道》呢，当然要骗过所有人才行啊！只是没想到啊，你连我都骗。对不起，我向大家道歉，让大家担心。你这么做呢，全是为了公司好，我们怎么会怪你呢？哎，对了，沈总，霍老师在你们办公室呢。好，那我先过去了。霍老师，这次做得很漂亮。谢谢霍老师的夸奖。你们是怎么想到用这个方法来对付诗恩的？那天您跟我说，想要拿回风铃草，就一定要收购诗恩。可诗恩现在毕竟是一个大公司，而且实力也在上升。如果我们不先进行商业上的打击的话，我们就很难进行收购计划。所以第一步，我问陆准借了陈伯谦，陈伯谦和几个跟他有相同遭遇的设计师一起站出来，当面揭穿了诗恩的恶行。既然他们的设计被诗恩剽窃过，我为什么不可以用我的方式替他们讨回公道呢？这招数不是剩下的，我想他们没有那么傻吧。我还有别的计划。你的计划秦野都知道吗？我本来想找个机会告诉他的，可是没想到那天在夜店门口，他当着孙彼得的面跟我大吵了一架，而且还说要离开 Alice。 你根本不需要我在你身边，从明天开始我不会再回公司了，我辞职。后来我找秦野谈话，他才告诉我那一切都是他的计划，最终我们才决定联手。难道你不想揭穿孙彼得的所作所为？我当然想，可我们要用这种方式来达成目的的话，我们和孙彼得有什么区别呢？区别就在于，孙彼得只是为了个人的利益，而我们是为了公平、正义，还有我们的良知。难道你不想帮助那些被孙彼得抄袭却无处申诉的无名设计师们吗？我想，只是我觉得孙彼得和莫雪环讲话，这点你很清楚。他们做了这么多坏事，总得有人阻止他们。不然今后还会有更多的受害者。我们有能力阻止这一切，不该让那些有才华又充满热情的青年设计师们为整个行业感到心寒。我的计划早就开始了，想帮助他们，这是唯一的机会。行，那你计划想要成功的话，我们必须联手。嗯，事情就是这样的，我配合秦野和他一起演了那出戏，让孙彼得以为秦野是因为吃醋而离开了 Alice。 那秦野只能去诗恩了，也没有更好的选择了。是啊，所以剩下的事情霍老师你也都知道了。还有一件事情我弄不明白，折页册你们是怎么弄的？那个是陆准帮了我们。东西都已经送到了，他们很快就搬完了。陆准，这个人心思够缜密的，他这么帮你，难怪秦野要借机和你吵架。在我看来啊，秦野这也是半真半假呀。您就别笑话我了，公司之前的财务状况也不是很理想，虽然在推出新品和提升服务，可
最后的成效，至少还要等到下一个季度。你也不要给自己太大压力，生意嘛，起起伏伏都很正常。可是我们要收购诗恩，我还是不能松懈。你这次不是赢得很漂亮吗？正因为是这样，所以我更要抓紧时间了。哦，对了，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法国的15家门店已经开业了，而且销量持续在上升。好消息不断，你下面打算怎么做 ？Alice 在国内和国际的市场已经稳定下来了，等我们收购诗恩之后，上市的计划就可以启动了。好，你大胆的去做，我全力支持你。欢迎秦总视察。看来我不在这段时间里，你把这里照顾得不错。那当然了，本来 HR 是要清空这里的，是老大让我维持原样的。当时我就觉得事情并不是表面上看起来的样子。哎呀，说到这个，我倒欠一个人呢一句对不起。谁呀？抱歉，秦总，你总算回来了。你先走。对不起，这段时间把你受屈了。没有没有，你说的都对，是我做的不好。之前我批评你设计做的不好，其实。真的，秦总，你都不知道我这段时间我有多么没信心，我觉得自己很差的。秦总，你是真的喜欢我的作品吗？你自己看到了，这设计反响多好，不需要我多说，销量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秦总，谢谢你的认可。好好干，我看好你。嗯，我一定会好好加油。金爷，哎，跟我来一趟。之前我们遇到什么开心的事情，都是我们三个人一起开瓶1374来庆祝。好怀念那些日子。那些日子就好像是昨天一样。有时候我都不敢相信。已经5年了，虽然已经5年了，但这些年来，我们经历了很多，也改变了很多。我一直都没有变，不管经历了什么，我永远都在你身边。我还记得。2010年4月11日，齐磊拿了杰出设计奖。2011年8月15日，我们 Alice 开了第一家门店。2012年5月19日，我们 Alice 在上海办了第10场秀。激励很重要的一步吧。是是是，你是大功臣。
你要是心里真的没有疑问了，那请问这个戒指怎么解释？把我和伊恩决裂的消息报了出去，其实我做这么多，就是为了想得到孙彼得的信任。你可真行啊，做得够周密的呀。走，我还想请你帮我个忙。什么忙？帮我报什么秘密，不要告诉伊恩，我不想让他为我担心。哦，还有，帮我把这件事继续发酵扩大。打算什么时候离开施恩呢？直到大火时。其实伯谦他们的视频也是曹魏帮忙做的。哦，我们俩果然是全世界最好的闺蜜啊！那当然了，把这么重要的事情交给我，当然要好好表现一下了。来，我们一起感谢我们的曾大总编。最重要的事情，请大设计师。进来，老大，有您的快递。孙彼得送来的。最颠簸的那条路，迎着。